到底是老乡好啊，还是老乡好啊？老乡好。我看台上小伙挺多的，都挺好嘛。他要找对象，我就来吧，上全身练，正好我在这呢。完，我给他报一下名，完了。哎呀呀呀！你看看这有熟人办事就方便、啊。而且在这一点上，要么我们委任温铁柱同志为我们全程热恋驻辽宁昌图办事处主任吧。来，接下来看一下场上十六个小伙子对谁的感觉最好。场上十六个小伙子对姑娘的感觉怎么样？大家可以先考虑一下，请选择。接下来根据你的感觉，最少灭一盏灯。